我现在是一刻也不想在塔吊上面待了，200多块钱的工资让我冒这么大的险。今天晚上呢又要加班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小静，工地上的一名塔吊司机。今天呢要打我塔吊底下的这块车库，从我这边到对面那台塔吊的距离。今天一天的时间呢就打了这么一点，现在还剩我塔吊底下的这一块。这个混凝土呢从早上的7点钟打到了现在下午的6点钟，还没有打完。今天晚上注定是又要加班了。那一车混凝土呢刚打完，这一车就开过来了。外面的风超级的大，上午的混凝土呢一直也来不起，今天下午还好一点，一车接一车的过来了。看着这个地方呢没多少面积，但是呢这个管呢要接了又拆，拆了又接，我都快被这塔吊给气死了。这个回转锁不上，今天的风特别的大，我一直就在敲这个大臂，刚把管给拆了，现在又给接上了，接上了等会儿又要拆。哎呦我去，我今天这是走了什么狗屎运啊，非要今天来打混凝土，然后刚好又遇到今天来个大风。我现在是一刻也不想在塔吊上面待了，200多块钱的工资让我冒这么大的险。这刚打了一点呢又要拆管了，大多数的时间都花费到拆管接管上面去。又打完一车了。如果说呢不需要操作塔吊的话，在上面这样子吹着风的话，我觉得挺舒服的。关键是我今天要打混凝土啊，要一直摆塔吊，我真是太难了。给你们看看现在的天空，反正呢现在混凝土都没来，就让这个钢丝绳在外架上面挂着吧。混凝土车也不来了，下面打混凝土的工人呢都已经去吃饭去了。我的加班饭来了，你们是不是都很好奇我们塔吊司机在上面怎么吃饭的嘛？就是用这个塔吊给它吊上来，然后这个位置呢有一个平台，这个平台这里去拿，把钩停在这里就可以去拿饭了，就害怕风突然给它刮跑了。去拿饭呢只需要下一个标节就可以拿到了。上塔吊升高的话，每个标节落的时候也是落在这个平台，然后给它推进去。风呢吹得这个塔吊都在晃。这饭刚刚拿上来，这个大臂又吹跑了，直接挂在这个平台钢丝绳上面去了。我要回过来出去，让它随风摆吧。给你们看看我们今天晚上的加班饭是什么，我现在也不知道是什么。哇，好绿呀！你们说够不够绿？全是绿色的，有吃的就不错了，不要挑剔。反正晚上一般情况下的话，我就吃不了多少，垫垫肚子就好了。哎，不过这下面炒的有那个豆干炒肉，不错，伙食不错。吃完了，没吃多少，先把肚子填一下。混凝土车来了，我要把钩落下去，继续开干。看着是没多少面积了，结果呢又插混凝土，现在又要等，这一等啊，等到8点多钟了。下班了，剩塔吊底下最后一点。最后一点呢，不需要用塔吊吊着打了。今天晚上这个风太大了，我都在塔吊上面有点害怕。上面的风还好一点，没有塔吊上面那么大。头发都被吹成这样子的了。